这样叫你，啊？为什么我要跟雅雅叫你叫一样？这叫做市场区隔。叫的一样是怎样？要叫的一样是怎样？是影子吗？还是替身？还是替代品？哈，你说，你说啊！我傻眼。什么？你说我爱？哈？
谁的命运，谁又能把握？假使终不明，还没有结果。今天虚伪的寄托，不择手段的迷惘不得假象，推翻不假思索。是你会开心吗？没有关系，欢迎小丸子，这跟榜一没有关系。我是这样的人吗？没事了，没事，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好。欢迎孙王毅，哎，孙东东。深深敲进我心门，拥抱了所有的恨，滋养了干涸，相信我能是你的，仿佛还看见昨日那张悲伤的脸庞，快乐有时候竟然拉得像一记耳光。那个刚刚家族说啊，今天有刷礼物的，开个3分钟到5分钟。哦，可是要12点以前，你们要现在开吗？要现在开一下吗？我看一下哦。